OK，好，我们今天要来测试，就是 FSI 六，它刷了最新的十通道的韧体之后，然后搭配也是富士的十通道的接收，然后呢，能不能够完整的使用到它十通道的功能，就是完整变成十通的遥控这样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完成 FSI 10跟 FSI 六的对频的工作，我们现在要来做就是通道的测试。OK，因为我现在手边没有舵机啦，所以我是用云台做测试的。对，就是用云台的那个调整角度来做测试。OK，我现在先把线插回去第一通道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把 FSIA 10的第一通道，对 CH1 接到控制云台的线，然后我们现在来控制一下看看。第一通道应该是这个，对，然后我们一起看云台有没有动。我们可以看到下面的 FSIA FSI 六的第一通道的表。然后跟云台的动作，好，第一通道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试第二通道。我们现在已经把它插到 CH2。哦，我们看一下 CH2 的部分有没有跟着一起动。好，有没有看到就是 FSI6 第二通道的移动跟 CH2 左右一起动的？好，这样代表 CH2 也没有问题。好，我换 CH3。现在试一下 CH3，我们看一下遥控器上的第三通道。好，第三通道是有动的，看云台有没有跟着动。好，第三通道也没有问题。好，换测第四通。现在第四通道上面，我来测一下第四通有没有动。第四通也是正常的。然后我们再测第五通。我们现在是接到第五通道上面了，好，我们来看表上的第五通。第五通我是设直播开关啊，所以我们可以看，好，第五通是有在动的。好，我看摄影机有没有跟动。好，这样第五通也是正常的。我们换测第六通。第六通，因为第六通是设单波开关，所以它的一开始会输出，会一直就是一直都是一个满的值。我们现在看云台会不会跟着动。第六通，
那看第六通也是正常的。好，我们来试第七通。现在已经接到第七通上面，好，因为第七通也是直播开关，所以它的一开始的值也是满的，所以我们试着切切看。第七通也是正常的，现在我们到第七通看，好，我换测第八通好了。我们现在测到第八通，实际上因为 FSI 6是六通的遥控器，所以我们测到第八通，实际上它已经超过原本六通的功能了。好，我们看我们的第八通，第八通我的设定也是直播开关，所以 PWM 的值也是只有两种而已。好，我们测会不会第八通是正常的，我们看会不会跟着动。好，第八通也是正常的。第九通的部分我是设定旋钮，所以可以微调。好，我们看会不会变得动。好，第九通也是正常的，也是可以工作的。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第十通。好，我们第十通也是设定旋钮。好，我先看一下哦。第十通也是讯号正常输出，我们看云台会不会变动。好，那我们测到这边，我们可以确定就是 FSI 6这个刷了新的韧体之后，它支援十通道，搭配最新的 FSI 10，对 FSI A 10也是可以用到十通道的功能，所以。CP 值爆表了，我是觉得啦，一个才1200块的，对啊，我们看一下我们刷的韧体，对，2016年1月20号的，对，最新的韧体，所以我说，CP 值爆表 ，OK。